都忒怂服啊！今年的身子们太暴力了，一言不合就要杀我，是吗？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搞基零基地频道。各位小伙伴呢，刚才看到前面的视频，是不是觉得很好奇？那么如何能做出像前面那样的一个爆款的一个AI 视频呢？那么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 AI 编辑软件，也就是我们的 IDMarket。我们的 IDMarket 呢，是一个影片的特效的一个编辑器，它专注于各种 AI 的一个特效、影片和音效让我们的影片呢能够脱颖而出，从而制造出各种爆料视频啊。那么我们看一下当前的这个它有哪些工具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呢会有我们一个 AI 数字人图片转影片，还有我们的一个 AI 说话图片，也就是说呢，让我们的图片正常的说话，还有我们的一个 AI 换脸AI 动物等等这些东西。基本上现在市面上所有的这些功能，它基本上这个软件里面都包含了什么影片翻译什么 AI 唱歌，对吧？还有我们 AI 的一个影片脚本 ，AI 的一个文字编辑，声音克隆包括数人这些都有那我们怎么使用呢？我们直接登录打开这个网站之后呢，大家呢下载这个安装就可以了。这里面支持我们 Windows 10和Windows 11都是可以。然后呢，它也有一个 Mac 版本，大家呢可以直接选择这里，也可以解决Mac 里面进行下载这里可以进行下载了。好，那我们下载完毕之后，打开之后呢，它是一个类似我们一个就其实和剪映很像的一个类似这么一个编辑软件我们看到它这个整个软件的排版呢是大概是这样的一个界面形式好，首先我们切到这个媒体文件这栏呢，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呢，第一个有一个AI 的视频。AI 视频下面呢有我们一个 AI 特效，我们 AI 特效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比如说亲吻爱人，可以看到，也就是说呢，我们上传一张图片，可以让我们可以看到，这样呢，它就两个人呢，它进行一个接吻的效果而且呢，还可以进行一个老照片的一个复活，比如说情侣之间的这些拥抱老照片呢可以让复活，还有情侣的一个拥抱。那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怎么去使用首先呢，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一个亲吻的爱人，给大家我这边生成的一个效果。好，给大家看一下，可以看到，我这上传的是一张图片，看的效果是不是很可以？两张图片我给大家看一下原始的图片它是什么呢？我原始的图片呢是这样子的，给大家看一下。原始的图片呢是一张静态的一张图片直接呢一个对情侣站在路中间，然后呢我使用了 IDMarket 这个软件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它这里呢就像我刚才那样就直接生成了。你要使用它呢很简单，我们点击创建，然后创建之后呢，这里我们直接上传你所要让它动的这个图片就可以了，直接选它就可以了。选完之后呢，可以看到就是我这里生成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当然呢，你也还可以有其他的，比如说我们还有我们的一个亲吻，刚才亲吻还有我们的一个拥抱。拥抱的话，我们也可以，比如点击创建，我点击上传图片，好，点击打开。这个时候呢，我们要选取的核心的东西，我们这里点击确认，我们这点击生成。好，这个时候呢，它就在后台进行一个生成。我们先不等它，先看到一个，还有个什么特效呢？还有我们一个现在的一个万圣节马上到了，还有一个万圣节的一个特效我们看一下我们看一下这个。好，可以看到这里是一个万圣节的特效，看到没有？好，大家看到这里是个万圣节，它这样的一个特效。那么怎么使用它也很简单，你在这里呢选择你喜欢的一款特效，比如说骷髅头的对吧？骷髅头呢是一个人的，对吧？那我们两个人的情况下，我们就上传这张骷髅头宝贝我们试下看这张图片可不可以？点击创建，然后点击还是用刚才这张图片我们点击这样上传，然后选择我们核心人物，好，点击确认，我们点击生成我们看这两个还在进行一个排队的一个生成，这时候呢，我们可能大概需要等一会儿，我们稍等片刻。好，我们大概等了一会儿之后呢，我们的视频生成完毕了。看第一个呢，我们选的是拥抱我们看一下，
是吧？哎，这两个人是正常的一个拥抱，没有任何问题，对不对？然后呢，我们选择了一个万圣节，可以看到，哎，把左边的男主角变成了一个骷髅头，整体的效果是不是非常的棒？这种呢，比如说你发抖音或怎么样，是不是非常的帅啊？大家可以看到，直接呢马路包括这些后面的背景，非常符合圣诞节气氛的这种这个我觉得这几个照片都非常的一个棒啊。当然呢，还有一些其他的功能，比如说我还可以进行一些大家可以看到我这里已经生成了啊，还可以生成功夫，两张照片进行打架，可以看到，是吧？大家看到没有？左边呢是李小龙，右边是成龙，我们可以看到成龙和李小龙在 PK。这原始的呢，他俩都是一张原始的这样的一个照片，可以看到他们这个呢是在一个PK。那么我们还可以直接对这个生成的视频进行一个编辑，我们直接拖过来，哎，大家看到没有？我们直接拖过来就可以了，对吧？拖过来之后呢，那我们可以怎么办呢？我们可以添加一些背景背景呢，比如说我们可以添加一些什么呀？纹理动态的一些背景，我们可以添加一些音乐吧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点的AI 的一个音乐。好，我们既然要呢，我们就要用一个功夫，对不对？功夫呢，我想想摇鼓场景场景的话，我们想想战斗我们选择一个战斗，对不对？我们选择生成。好，我们生成之后呢，到时候把这个音乐导进来，我们看看效果好，我们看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水印我们这个音乐呢已经生成完毕了。那么我们怎么引用呢？我们把它给拖下来。好，拖来之后呢，它这个比较长，对不对？我们拉到后面来，拉到这个地方来。然后呢，我们点击分割，点分割呢，直接把右边这段删掉，然后我们再拖过来，我们看就生成音效了。看是不是符合一段就是武打的一段比较激动的一个场面，对吧？那么我们这里呢没有文字，那么我们怎么可以添加？可不可以添加文字呢？我们这里其实也可以添加文字的。我们看这里有一个字幕，字幕呢这里有一个自动的一个字幕，它会进行一个选择语言呢进行一个检测，还有呢我们可以手动写字幕。那么手动写字幕呢，它可以进行一个配音，比如说我们可以选择为视频配音配音这里呢，你可以选择任何，也可以选择任何语言，我就选择中文普通话，我们这可以试听它的效果。你好，让我的声音为你的。好，我们换另一个来。这里呢有它的一个就是表示你好，让我的声音为你的文字增添更多色彩和温情，对吧？这样子。好，那我们就选择第一个吧。好，这时候呢我们选择成龙。你好，让我的声音为你的文字增添更多色彩和温情。开大。好，我们在这呢选择智能写文案，我们让它帮我把文案生成一下。我们选择开始，这时候呢它会去给我们生成一个文案的一个过程。好，当我们生成完音频之后呢，我们点直接生成字幕，它这里呢就会挂载成字幕了。那我们看一下最终的效果。成龙与李小龙的格斗时刻，这个时候是不是看的有点那个意思了那么其实我们可以加长，对不对？让它生成再讲述一些其他的一些历史背景等等这些东西，那么就完全类似一个 AI 的一个完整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效果了，对不对？这是它的一个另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画面，我们可以添加我们的一个音效和字幕，对吧？那么它这里呢还有一个比较牛逼的是一个什么呀？是我们的一个。还有一个是我们的一个影片的一个增强，给大家看一下我原始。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约会吗？就在这附近。是的，你那时候考紧着了。大家看没有？我这个原始呢，它是一个黑白的，对不对？那我可以增强到什么地方呢？我们可以看到左边这里呢有一个视频增强，视频增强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黑白上色我们也就是说呢可以将这个视频生成一个彩色的。这个呢是我生成完毕的，我给大家看一下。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约会吗？看到没有？就在这附近。是的，你那时候考紧着了。大家看到没有？这个呢，它视频是不是一个比较彩色的视频？而这个呢，我当时给大家刚才也看到了，我原始视频呢是一个黑白的这就是它的一个视频增强里面的其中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功能也就是说我们的一个黑白上色。
还有一个通用修复啊，然后呢还有一些我们的一个画质的一个修复，比如说针对一些低画质到高画质人脸的一个修复比如说你只有一半脸呀，黑白上色呢，刚刚给大家演示了，对吧？色彩的一个增强这些东西。还有一个比较厉害的呢，还有支持我们一个数字人，我们点这里点击数字人这个这一栏，我们点到数字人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里呢可以选择要朗读的什么语音，大家看到没有？这里呢可以选择你需要的一个声音库，当然呢也可以录进你自己的声音进行一个克隆我这里就不克隆，还随便选了一个女生，对不对？选女生之后呢，我们还用数字人的情况下呢，我们还需要一个数字人，那么我们就选择一个这个美女，我们可以看一下 Hi there, hope you have a nice day. 对吧？然后选择欢迎来到搞基零距离的频道，对吧？这个时候呢，我们就选择生成，这时候它会生成我们一个这样的一个素人的一个视频好，这里呢，我们看一下它生成之后的一个效果。欢迎来到搞基零距离的频道。我们再看一下。欢迎来到搞基零距离的频道，对不对？这个呢，它生成了一个非常的效果，对吧？我这里呢选择了你的一个人物，然后选择自己。当然呢，这里你也可以自己再重新生成，也可以导入你自己的这个图片，就是生成我们一个配音，整成一个数字人的一个效果。然后这里也可以上传你自己的一个照片，比如说让你的图片呢进行说话，让卡通进行说话，还可以让动物进行说话。我们点对应的一个动物，然后给它配上音，它其实也可以进行一些说话的都是可以进行说话。大家看到没有？对吧？那我这里跟那个人物是一样的，对不对？还可以支持我们一个视频口型的一个同步，然后让图片呢也可以进行唱歌，比如说上传一张图片，然后它也可以进行一些唱歌。基本上你所有想到的这些功能，它都是可以的那这个呢还支持我们一个 AI 字幕的功能。那我们选择这里，如果说你这有这个，比如说有一个视频的话如果说这里面由于是没有声音的，它所以说没有识别，那我们选这里这里有一个我是音乐，那么它就有一个声音，那么我们可以选它的一个自动字幕，它还可以进行一个字幕的一个生成非常的不错。整体来说呢，这个软件的功能非常的强大也非常推荐呢大家呢去使用它。好，如果大家呢有什么疑问呢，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谢谢。